Hello， 欢迎进入懒猫的仿真迷你小厨房。昨天懒猫刚做了草莓爱心蛋糕，今天的点餐订单又是一道甜品，看看是你点的吗？藕粉，这可是道有难度的甜品，看看都需要准备什么：勺子、辅助材料、水晶碗，这些材料有莲子、巴旦木、枸杞、桂花和藕。用什么做藕粉呢？看，这是用水电解做的泥，这颜色和质感简直就是藕粉本粉。接下来一块铺在碗底，上面加一层透明史莱姆。枸杞的形状和步骤太简单，我就不说了。巴旦木在奶酪岛里有详细的教程，感兴趣的小可爱可以去看看。今天主要讲讲莲子的做法，准备一丢丢白色粘土，揉搓成椭圆形，拿一端捏尖，当然也不要太尖，拉长的部分稍微往回折一下，让这个小尖变得圆滑一点。捏好形状以后，就要用色粉上色了，用紫色的色粉只涂尖头的地方，少量多次涂均匀。上好色的莲子是不是很逼真啊？把其他的也涂好，放入水晶碗里。放的时候没有顺序，想怎么放就怎么放，只要你喜欢就好。放完莲子，再把巴旦木和枸杞放入，再加2片藕，最后撒上黄色树粉，当做是桂花。在最上层加入透明史莱姆中层，一份仿真版的桂花藕粉做好了。看，质感好细腻啊！喵小二，上菜啦！哇哦，真的好吃，上了！血香的小可爱，快来吃饭啦！谢谢观看，欢迎点赞。